真侪人金肉啦，按落去找人做配方。最近，这卫福部中医药师就发布函释说明，讲这款配方呢，拢是医疗行为，爱医生来做，或者是有医生的指示才会当做，违规上当罚150万。那中医药师强调讲，这相关的规范是一直拢有的，唔是新规定。那中医师呢也强调，若准无专业评估就乱做，颠倒会败害你的身体。点到下条抗拒的温故下巴，所以个抗拒患者需要治疗保费，这是中医常常用的治疗手法。容易拉肚子的啦，或者是月经来会痛的呢，效果都很好。用下念昏倒仔，共款也是温故的一种。其实不少人会透过中医疗法改善虚寒体质、温痛经络。我就是太疲惫了，太累了，那个血液循环不好，有那个肚脐温灸，还有那个拔罐，还有针灸都有。没有牌照的，我们不敢去的。我都还不会去找那个没有执照的。那温故野草分馆也是部分民间业者，比如养生馆会做民俗调理行为，不过其实这拢是医疗行为，由中医师或者是伫中医师指示之下来做，若无相关，应罚150万。对于使用这个温灸啦，这个艾草去做相关的这个治疗呢，都属于医疗行为。中医师认为，野草分馆温故大部分用伫驱寒祛湿、心胆放练筋肉、改善血液循环等，不过事情若无经由专业医师判定的使用，可能反倒当来伤害健康。如果刚好这个病人是属于我们说的糖尿病严重的，那他有可能就引起什么败血啊，产生我们一般说的生命的危险。根据民俗调理业管理规范，民俗调理包含传统整复、掠灵、脚底掠灵、指压过山背罐，或者是用民间管事用的古青草等外敷料的非医疗行为，尤其是免强调医疗效果。不能说我这刮痧拔罐就可以把你的什么病治好了。简单的讲呢，就是一个舒缓放松的调理行为。伊提醒，若违规毋来罚钱，抑佫面临5年以下有期徒刑。卫福部强调，这毋是新规定，已经登记甲相关工会业者保持沟通，透过教育训练、技能检定等制度，协助产业规范化发展。目前民俗调理产业违规情形已经明显减少。记者综合报道。